如何评价生存游戏《森林》？眼前这个金发碧眼的小姐姐叫金加菲利普斯，除了拥有美丽的外表以外，她还精通各种野外生存技能。今天她将通过游戏《森林》中的场景来分享一些野外求生的干货知识。一上来看到主角在吃野果，小姐姐说，在野外会有很多从来没有见过的植物，如果你不是植物学家，千万不要轻易去尝试。如果你实在是很想吃的话，可以尝试将一点点野果汁水擦拭在皮肤上，没反应的话，再抹一点放嘴唇上，没有灼烧感就可以浅吃一点。如果过了一段时间你还是没有任何不适，那就说明果子没毒，可以放心造。看到主角在搭建避难所，小姐姐说，海岛的昼夜温差很大，搭建一个临时的庇护所是很有必要的。当然，没有篝火的庇护所是不完整的。火焰既能给你带来温暖，还可以加热食物，给水消毒，最重要的是能驱离野生动物。不过生火却是个难题，如果你能跟主角一样拥有一个核能打火机，那你就可以在这儿横着走了。最后主角被野人打昏，拖进了山洞里，看着周围悬挂的尸体，小姐姐打趣道 You are now in somebody's refrigerator.